中广论坛。欢迎来到中广论坛，今天是礼拜一，我是郑春琪。我节目提到说，其实每天一早会看到疫情的变化。那我今天早上看全球、全世界，那么感染的人数确诊呢，我相信我看的是298万，那我相信我现在在播的时候大概已经破300万，那死亡人数也破了50万。那这个非常的严重。台湾昨天台北的 KTV 发生一起火警，到目前为止大概5位不幸过世，那有1-2位都还插管中其实情况非常的危急。台湾的防疫秩序非常的成功，到目前为止确诊人数昨天又是0确诊，还没有破450个，那死亡人数呢只有6位。成绩大家一般是认为说守得很好，可是昨天一场大火，忽然间就走了5个人，到目前为止，这当然是非常的不幸。不过因为这个也联想了很多了哈。柯文哲这次大概是状况很不佳，事件发生第一时间被人家发现他在南部在卖什么不知道，那当然他赶回来了。我相信他最近一定是非常非常的闷了哈，因为整个秀全部被陈时中做走了。那么他把黄珊珊提拔为副市长，听说是准备培养为下个阶段台北市的接班人。那我们的文化部长郑丽君已经声明，绝对这次520不再连任，目标很清楚，也是台北市市长。那么将来是2位女性的这个竞争，但是目前呢，各种各样的优势。他严格讲，他执政有优势台北市，可是目前这个优势在另一个国家机器的掌握者手上。蔡英文政府借这次的疫情大展手脚表现得非常非常的夺眼。可是我还是要批评今天我大概集中不会批评太多个，先把一些感想式的讲一讲我看到报道说，意大利的专家研究，空污里面如果空污浓度太强，有些悬浮微粒大一点，上面可能附着了新冠病毒。哇，那这个上次在讲说，这个飞沫里面到底有没有可能？如果空气污染跟这个新冠病毒的死亡率有关，那么甚至如果，当然这个还在研究中，并没有最后确定，污染里面这个微粒如果越多，这个致病率传播率越高，那这次的新冠病毒真的是给人类带来最大的挑战，因为到目前为止，它真的是行踪变化莫测。我说行踪是比喻了它到底是怎么样在感染的，怎么样在致病的，会有什么样的症状，各式各样的抓不定它不是已经变异多少种也不知道。如果这次再发现说跟空污有关，还是一样，有时候一则以喜，一则以忧。忧就是说它的传播率更惊人，更难防范。但倒过来讲，这次过程中，人类发生这次的疫情的时候，一开始有点措手不及。可是在慌乱中应战，各种各样的方式，各种各样的挑战。可是我相信后面还有一个信念，终究是可以克服。我看到中国大陆一个女性的这个院士，也是在讲说，这个一定可以克服，透过科技科学。但也许难说随着它的变化莫测，给地球是不是能够带来一个最大的喘息空间，这实际上是喜的另外一部分。如果这样一个空污是这么样难以防范，那你不是各种各样的像目前什么有的没的，那说不定人类就是被迫得面临这100年来200-300年来，包括特别是这近几十年来拼命的发展主义所导致的不断的扩张，不断的增产，不断的消耗能源，不断的浪费各种资源，地球已经受不了了。我们到底不是不要发展，是什么样一种方式的发展？要不要从根本上思考？要不要改变这个模式？还是说一关难过一关过？相信科技，科技万能，人定胜天，这样的思维还是主宰一切，人是一切的中心，万物不管动物、植物、矿物都是为我所用。这次石油真好用便宜成这样子，但这个是好事吗？是好讯息吗？所以我看到这个
很复杂的感觉啊，更不要讲说啊，看到各个地方生态慢慢在恢复。我还看到一个标题说，欧洲的很多传统啊被迫喊停。那新闻内容是什么？慕尼黑的市长，包括慕尼黑这个整个啤酒节宣布取消了。市长说，各地啊，应该欧洲很多国家涌进200万人，不是他们现阶段能够承担的防疫风险，所以啊就取消。估计损失320亿台币的这样的一个经济产值。可是我在想，那个标题下的对吗？欧洲传统被迫喊停，这些真的是欧洲的传统吗？啤酒节真的是传统吗？斗牛当然是西班牙的传统，可是有像现在这么疯狂吗？过去的体育节目啊，包括或者赛车、棒球、足球，欧洲人最疯的这些节庆式的这样一种产业，真的是传统吗？而且如果原来是传统，是这样子过的吗？情人节是传统，可是有像现在这么消费主义之下的传统吗？这些都不要轻易一句话说啊，好像传统怎么样怎么样。所以啤酒节取消，是不是也应该静下讲？本来是好好享受啤酒的，可是变成狂欢，变成消费，变成刺激消费，变成一个不可停的产业。那要酿多少啤酒，制造多少垃圾？过去农业社会真的只有特殊的节庆，那么年冬岁尾，大家啊收割完的时候啊庆祝一下，不可能天天过日子，天天过年的。人类的这种消费方式绝对不是传统，这当然是近代的产物。所以啊，这次的新冠肺炎、新冠这个病毒能不能带来根本性的反思，才是我最关切的。这真的是一个历史转折点。到目前为止，如果大家都在看病毒的疫情是不是到了拐点、转折点，不管是各国啊、一个区域，甚至全球是还看不到拐点。可是我认为人类这个思维，如果治病的很大原因是过度的开发、过度的这个浪费，这样一个开发模式，要不要进入转折点来开始思考？我还是看不到拐点。目前我还是认为是人定胜天这种想法还是占了优势。我相信各国现在不要讲各国，讲各国这句话太轻率，有能力开发疫苗、有一定程度的生技科技能力的国家，拼命在竞技，拼命在较量，看谁能够最先把治疗的药以及病苗，这个疫苗，这是两个啊，生病之后怎么治？这当然是个莫大的市场啊，不得了啊！如果全球啊，如果按照那个这个几乎每个都会被感染，那就每个人都有可能需要吃这个药。那更重要是预防在前面，那疫苗不得了的市场，大的各个国家都在竞争，展现谁的能力高。但真的只是单纯防疫，真的单纯治病吗？还是下面展现的财力、国力以及下面的利益？那个财力啊，经济上的考虑，恐怕到时候会本末倒置。这是人类的很大问题。很多事情一开始发展是没什么问题的，发展到一个阶段，它就本末倒置了。眼睛一亮就看到钱了，然后为了钱到最后是不择手段，短期的利益绝对超过长期的考虑。这个是我做一个左派经常在坚持的一个立场。到底有没有可能改变这个思维，才是我最关心的。好，谈那么大，一时看不到变化，那我们就来谈稍微小一点的。讲到这个思维的改变，台湾过去这上个礼拜，我在这个节目讲完刚刚发生，就是我们的磐石舰，我还在讲说固若磐石，结果变成台湾防疫神话的破口。这一个礼拜来，新闻沸沸扬扬，大陆的朋友也许不是那么了解细节，我今天大概也不想讲这个细节。我今天其实在讲说，在这个疫情产生的时候，整个权力的机制，特别是国家的权力机制，特别是右派思维的这个国家机制，是不是借机大肆扩权？那么掌权的这一群人，不但把国家的这个机制扩权，更重要是个人享受了，每个人拿到的更大的权利。民进党蔡英文当选之后，到现在还没有真正的接任，因为这个新就任还没有延任，520才到，他们波涛汹涌，各自都在较劲。那么人事布局到底会怎么样？
每个人只关心自己的官位是不是高升，可是当然也会看啊，这2天就传出说陈明通会不会留任。陈明通听说还是里面比较鸽派，不是鹰派了。如果留任，大概是对于两岸关系啊展现某种程度稍微友好的讯息。但我想中共也不是笨蛋，这次以疫谋独，或者表面上好像呼呼喊喊的，实际上对于台独的实质一直在推动。中共又不是傻瓜，大家都看得很清楚，但他至少在表面功夫还是要做一下。倒过来讲，越是做表面功夫，那更是表示表里不一，底下要干的事情可能更见不得人。所以他到底会怎么样朝两岸的关系发展呢？过去靠两岸相通，各式各样的经济，现在真的是苦不堪言。相关的这些商圈，我就不用多讲了。那我们的这政府防疫陈时中听说很行，纾困的陈时中一塌糊涂，到现在为止，很多饼画得很大，声音讲得很好听，人民根本没有实质受到惠益，钱该怎么领，该怎么拿。几个国家像其他国家，看起来德国很快啊，你一申请钱马上就下来。美国至少好像没那么严重，尤其美国现在失业率高达 20%，2000多万人，将近3000万人的失业，这么庞大一个作业，那他要救济，他国家机器怎么操作了？台湾不是很神吗？国家机器在防疫的时候表现得这么棒，怎么会在发钱给老百姓的时候变得这么无能？我认为他们当然是半有意操作了。他觉得台湾的民间还有点底气，国家不轻易出手，先把民间尽量撑，反过来讲就是炸，把你炸到最后不行，他才来出手。因为财政他要别的地方要用钱啊，这个纾困他好像觉得是施舍给人民一样，除非疫情严重到经济受挫到人民受不了要造反了，影响到他政权。可是不幸的是，川普因为11月要连任，他乖乖的得面对这个民情压力，该撒钱就撒钱，甚至超支过度，拼命的借债。那520民进党才要上任啊，后面还稳稳的还有3年多可以干啊。所以这一次老百姓的苦，他们并没有那么急，全部集中在所谓的防疫这个上面。然后最近这个防疫啊，各地方政府包括其实严格讲都作秀过度，理论上都是超前部署，而某种程度老百姓很难反对，这是我今天要讲的重点。我不是放马后炮，以前我在观察这个政府的这个行政效率的时候，就常常提一个东西来批评。有段时间我们的食品安全出了问题，哇就大家都不用讲了，后来都判没什么大，包括鼎新集团的。在那个之后，我就观察到一个现象，这个地方政府啊，不时的都派他们的医疗安全的相关的官员，3不5时就是抽检，一下子这个一下这个，然后配合消费者什么基金会，几乎市面上各种东西，不要怎么说鸡排啦，所有的食物3不5时就一个检测，那到底多少件违规，百分比多少？这样的新闻经常出现在电子媒体上、报纸上。后来我想说，为什么？怎么忽然间这方面施政这么勤快？其他的方面如果每一样施政都这么勤快，那多棒啊！后来发现说，其他的地方是硬骨头，很难啃不下去了，都是深水区摄入，搞不好不幸就会没顶，会被淹死，不是那么容易在那边作秀的。可是食品安全，老百姓每天食衣住行，哪个不关心自己的食，不关心自己的健康，不关心自己的生命？所以在这个地方作秀，然后抓一些东西来弄，表示政府有在做事，效果真好啊！你可能辛辛苦苦去处理这个下水沟、下水道的问题，你辛辛苦苦去处理像这次高雄那个气爆，各种各样的管线这个根本性的结构性问题，或者空污这种大问题，太难弄了，动辄得咎，进退两难，到底要绿化不绿化，不是那么容易做决策。这个到处去做这个食品安全检测，容易得很，而且被检测的一点办法都没有。那后来发现说，有些检测不是那么准。重点我要讲，做这种秀，当你做一个主人，看到你仆人天天在这个地方着力，真正硬仗不打，都打这种柿子挑软的吃了，你就应该是心里不是不妙。可是老百姓有这样感觉吗？每一次看到又在帮我做食品安全，我什么东西马上跟到处去弄。
你获得一时的安心，对于根本性的问题该怎么样监督，大概就忘了，时间就被那一刹那的满足感、安全的信心就被占满了。这就是政客玩弄统治技巧的手法。一样的，这次有关这个疫情，这会要命的。刚刚讲20万，这个几十万人，全世界都忽然间被夺走了，完全没有心理准备，哪个不害怕，哪个不恐慌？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所有的焦点全部集中在上面。那陈时中更是被造神到几乎是天威不可挡。我今天集中会讲这一部分。上个礼拜这个磐石舰的破口，至少让他们稍微起点收了一下。不过我先岔开讲一下这个，我这疫情没多久，我就问我们中广的同仁啊，2位都是年轻人啊，包括这个节目的处理。我说刘真，大陆的朋友，刘真是我们台湾一个国际标准舞的艺人，听说号称叫国标女王她的婚姻也是有点传奇啊，怎么样？2月的时候，忽然间她紧急就去住院了，然后几乎到她走的时候40几天，到前几天还有22号，还有什么双双节。他跟他的先生兴隆，严格讲，这个人我以前根本没听过这不是他的错，我是表示我自己并没有很关心。但我就问说，为什么每天都有新闻？就问他们，年轻人也搔搔头说，我问说是非常非常有名，那也未必啊。可是为什么新闻每天不断，从他住院，他怎么医疗，他的朋友各种各样，每天有新闻，可以跟疫情平起平坐这样的一个新闻量，我这是不解啊。中间还穿插一个叫谢和弦的，天天跟老婆跟女朋友闹的。这个谢和弦很有趣，他是一个比较叛逆型的，刘真是一个完美型的。这2个新闻都是艺人。刘真是每天无时无知，谢和弦是一个礼拜2、3次。后来我在想，我就想通了，特别是到这几天的小猪罗志祥的新闻，为什么我想通了？老百姓每天看到疫情，恐慌、苦闷，行动被限制，脑袋也被限制，郁闷找不到出路啊！这个时候真的是需要一个另类不同的东西。可你其他东西到底是什么呢？再去讲什么打韩国瑜，那个时候韩国已经是冷掉了，已经是基本上已经酸掉了。你去打落水狗，没有新闻性啊，老百姓也不想看，而且那个政治斗争斗来斗去，感觉也是负面的。这时候连政治连续剧都看不下去，所以要看看八卦，看看艺文界，看看其他的，所以这个软性新闻就进来了。我就懂了。那上个礼拜跟磐石舰破口同样闹得沸沸扬扬的，就是小猪罗志祥。我还是承认我真的是不太知道，不管是世代之间的差异，还是个人兴趣的关注的差别，但这个不得不引起我的注意更重要的是，这个小猪这个事情占满了版面。我们的海巡署竟然粉丝页里面把小猪罗志祥拿来当作广告，当作梗，这个问题是非常非常严重。如何严重法？我就从头讲起。刚刚讲说国家借机作秀，不断的扩权。那问题是老百姓很难反对啊，因为他好像扩权是为你好啊。我今天做的越多，给我越多权利，我越能够保护你，我能够不把权力交出去吗？我要不要跟他政府斤斤计较说，你是到底该不该做这个？你是不是应该可以做这个？虽然你感觉怪怪的，比如最明显的就是有关隐私权，一开始，那你这个足迹要不要公布？政府到底如何监控你的足迹的？他们露出一些端倪啊。事实上，政府完全可以透过这些网络资讯，各种各样的方式掌握到每一个人。这一次为了防疫的方便，不得不同时也露出让老百姓看到。可是有人深究吗？说你到底怎么样在弄？大家嘴巴朗朗上口，包括这民进党说：“哎呦，个人隐私要保护不能过度怎么样怎么样。”嘴巴嚷嚷，有认真去搞清楚吗？政府的界限在哪里？人民的被保护的界限在哪里？搞不清楚的，搞不清楚也不愿意去搞清楚。为什么？搞清楚好像对我不利啊！政府好像在做好事啊！
这个假借做好事扩权滥权，甚至伤害人民的，号称最喜欢讲人权的民进党政府，事实上是干了不少。我就一一数来啊。像一开始有一些里长出国的时候，真有违法吗？被大家公干，被大家这样子弄，然后有一些人稍微逾矩就重罚，有些我记得还罚100多万，这些某种程度好像都依法行政。可是平常会这样吗？有没有逾越呢？有没有留一点空间呢？当然，治乱世用重点，像是治重病下猛药，我一定程度可以理解。但这个时候还是要有一些衡量跟斟酌的空间。这个比例原则该怎么弄？像里长那个事情，我就认为是过度了。到后来，有些人一直在要求说，所有的不是确诊的应该公布是谁，他的足迹之外，那些居家检疫的，因为居家检疫就有可能性嘛，自主管理的。那我跟他住在邻居，住在附近，要求公布啊。说这一场里面，政府为什么取得权力，很大一部分是来自民众自己的恐慌，民众的自立、自我要保护，这时候要求国家做更多，所以双方就形成这样。那二次发展就是很多的网军到处出草，到处出征。最近有个就是出征就造成往生。你到后来，因为一个酒女跟一个台商跟一个酒女，那也是沸沸扬扬啊。到进一步，我想我上礼拜我就批评了，酒店一位小姐确诊，整个行业把人家关掉。日春也在问啊，这个是台湾的一个技权团体，你关掉的法源依据在哪里？救济措施在哪里？到现在没有拿出来。用的是地方，你就平常什么建管啊、安全消防局去整人，业者乖乖全部都关了。后来发现这个酒女，这个接触了121个客人，全部是阴性啊，都没问题啊。有没有恢复？没有恢复啊。有人就在骂中研院里面也有啊，那为什么不整个中研院学术界全部停？那为什么是差别待遇？就是因为你们是，这是我是比喻的哈，你们这个就是不高尚的行业嘛，我打你们，没有民众会帮你们讲话嘛。我们没有去警觉，结果他就不断扩权，这次也扩大到磐石舰的官兵跟他的女朋友去这个约会，然后也不要被人家追究，他到底跟谁？他的女朋友不能够一起睡觉吗？因为疫情你可以侵入吗？龙应台就写说，政府可以到我们的床上来监督我们吗？可是除了这个之外，我认为还有更严重的，政府的滥权已经到无所不在，绿色专制、绿色恐怖已经形成，可是老百姓依然容忍，依然不查。进段广告再回来。生命就该浪费在美好的事物上，享用美食，欣赏美景，听听世界各地有趣故事，用心享受生命中流动的飨宴。我是欢欢何庭欢。4月6号开始，周一到周五11:07，我在中广新闻网生活有够欢 YouTube 中广新闻网频道同步直播，邀您一起让人生得意须尽欢。病毒拉开了我们的距离，但困境让你我的心更靠近。中广新闻网关心您。新闻网改版喽，重新出发。谢叶荣7点钟35分钟早报新闻，李雅媛12点午餐新闻，黄丽凤18点新闻院，还有10分钟早报新闻早点名理财 APP， 手机、桌机、收音机锁定中广新闻网，新闻快又广，全球大事不漏网。中广论坛，那个有位听友啊，我看刚刚啊开我玩笑说，我比他还闲，还会看小猪的新闻。我就跟你讲，这个艺文界我根本上一窍不通。可是我是从政治来观察，你等一下听我道来，你就知道这个东西有多严重。所以除了这个磐石舰的官兵跟他的女朋友约会到民宿去，或者要到什么地方要被追究啊？因为大家要问说，你跟你的女朋友在一起搞的性行为，那他们不敢讲性行为，说做那件事情。我们在官员是够虚伪的，凭什么政府管？
那人民有人说，万一他女朋友也有，那会不会扩散出去？扩散出去就会我就会也因为这样被影响。这个我大的不得了，国家就借机就扩权。当然，可是因为是军方，我们陈时中就不敢了。为什么讲陈时中他是两套标准？张尚存出事的时候，他就轻轻放下，自己人就轻轻放下，不是自己人就重打，然后表示治乱是用重点。这个就是我批评他的双重标准。好啊，那这一次小猪之前，我刚刚讲了一个是潘氏，另外一个就是台湾过去有一个很大一个叫做一直存在的竹联帮。竹联帮有一位现在还活存在的大佬叫张安乐，张安乐现在是一个政党的主席啊。当年在倒扁活动，红衫军上场的时候，哇，大家上去，包括很多黑道朋友都看不惯，都上去。媒体舆论就在骂了，特别是绿的，说爸黑道怎么样，不可以上去。我说黑道又怎么样？他是黑道没错，可是他有个身份，他是公民啊。他不是到这广场上街的时候到那边烧杀掳掠或者抢夺，或者是这个威逼百姓、鱼肉乡民。他凭什么不可以上街？你凭什么说他？就是因为他反扁嘛，你就说他黑道。可以这样子干吗？你可以把这两个身份，他又不是在干黑道 的行为，他是行使他公民权利。我当时就出来帮黑道讲话，哇，那压力是很大的。就像我长期帮这些长期讲话，现在很多这个绿的神勇的很，我看了就瞧不起，都是打顺风球，搭着政府，包括现在很多什么1450，跟着陈时中，跟着什么一路在唱和了，这么出征的。你们怎么打顺手球？真正敢去跟强权对抗吗？我看了就瞧不起。好啊，所以龙应台就发生了。龙应台这个时候讲的是对的。可是刚刚讲到张安乐，中山大学在南部的中山大学，有一位老师开了一门课是跟政党政治有关的，他就分别邀各个政党，听说已经邀过其他党，好像时代力量或者准备邀民众党，这一次就邀了张安乐。张安乐就讲完，我看了影片出来。学生也很高兴啊，跟他什么合照之类。过没几天，忽然间一个新闻出来，中山大学的校长叫做郑英耀，写了一封信跟大众道歉，然后专门谴责不对，就莫名其妙。后来他一翻一下郑英耀的底，一路就是绿的，而且拍马就是高手。学术自由啊，校园里面的讲学自由，一个校长可以这样干。你可以表示一点意见可以，可是你不可以用行政权力要去限缩。你到底有没有点想法？那为什么？就跟我刚刚讲，陈时中为什么一下子敢把这个酒店业关掉？我弄到你们，虽然大家觉得怪怪，哎呀，人卖差皮了，没有人会帮他们讲话，他就滥权啊。他明明知道自己超过，在这个时候老百姓希望超过里面这种弱的，哎呀，肮脏行业。就打了，那另外一个黑的、黄的啊，那张安乐就打了，可以这样吗？张安乐是党主席耶，然后这绿的媒体拼命乱骂，凭什么？就有人都弄出来了，绿营里面没有吗？听说一个叫什么黄什么国的，因为我为什么不太敢？因为我没有精准调查，他们重要职位的有黑道背景的。你们绿的可以，别人就不可以。张安乐只不过被请到学校里面去讲一堂课，你们还把变成你们的干部，变成你们的支持者。你们可以有黑道勾结，别人就不可以叫黑道去有黑道背景，又不是他在干黑道的事，他的党主席身份，张安乐可以被你们这样凌迟吗？凭什么？可是因为他黑道啊，就搞他。你警觉，每个人都要警觉。下次说你客家人啊，你原住民啊，你老人啊，或者你身心障碍啊，或者你长得难看啊，用各种各样利用社会的原来这种看法就踩下去了。那这一次更过分，罗志祥的事情，说真的，我也这次才看到，原来他女朋友叫周清扬是大陆的网红，还是个富二代什么之类的。我开玩笑说，这个他们两个关系生变，也是两岸关系生变的一个具体而为的展现了。我要讲的重点不在，每天都有啦，什么小三是什么新闻，也是层出不穷，连接不断。然后小猪好像有道歉啊，什么女朋友。重点是，各位不晓得能不能看得清楚，这个
好吧？这个是我们海巡署弄的，看起来好像是为了这个东西来弄。他问什么呢？啊？问说 I wanna know 我行不行？猪啊，两只猪就在问啊，那他们就回答说有非洲猪瘟有病，当然不行。一语多关，这个也是在讲说，小猪好像被他这个女友周扬青和周青阳说，很好像到处乱搞，会不会得了性病啊？要不要去验？他就用这个，听友，这个有多严重？这个有多严重？国家机器可以拿人民的私生活、私下的行为，包括性的这一部分，来这样子搞吗？可以吗？因为他们是艺人，你今天好说为了公关的宣传，他好像公关宣传嘛，无所谓嘛。因为这个非洲猪瘟如果进来影响到我的食肉的安全，那你就把界限就放松了，权力就毫无原则的交出去了。听友只有两桩吗？不是上个礼拜还真多事。我同时要讲的小猪是艺人，另外有一群艺人叫做中央流行疫情中心，陈时中是我们中央疫那个疫就是疫病的疫生病的这个疫情指挥中心的指挥官，每天下午2点没有例假日的，他昨天讲说他100天没有休息，人家号称他是铁打了，下午2点都开记者会，紧急状况会另外开。他这个记者会的画面几乎每天都要跟老百姓见面，已经变得非常经典了。那台湾现在百业萧条，特别是稍微要群聚的，那么剧场演戏的一定要进场啊，买票啊，那群聚啊，现在全部停掉了。这些艺人平常也不是很有钱，喜欢搞艺术的，喜欢搞表演的，都是有理想的。饿的肚子，我看到很多，我周遭很多人饿的肚子就是要弄。有时候他这个吃个泡面，啃个馒头，可是忽然间靠一点点微薄的收入，都是那种游牧民族打工型的，苦不堪言。在这种情况之下，他们有一些安排6月、7月什么的，就很怕到时候就算过去了，恐怕都没有人看。所以他们就把几个想法结合在一起，找了一个台湾还算有名的，我也知道这个人，因为以前看《全民大闷锅》知道洪都拉斯来扮演陈时中。因为陈时中自己讲说他脾气不太好那个开玩笑说是他弟弟。他在记者会这样讲，洪都拉斯就说我是他弟弟他讲的就是我叫陈闹钟。然后后面有一排人找了几个艺人然后也找个手语翻译员，一个美女学手语翻译。我跟手语翻译那几个都有点渊源。当年我在台北市劳工局的时候，为了协助身心障碍，我后来发现我们一直认为说盲人是很困难的，是盲人很困难，出行不便，各种各样，你眼睛蒙起来你就知道。可是后来我深入了解这个业务的时候，才发现说聋人其实也很危险而且聋人不是受到保护反而会被忽略。为什么？大家看到好手好脚眼睛什么东西，可是他们听不到车子从旁边过都不知道有时候他们就跟我讲说921大地震的时候，他们看的那个东西，因为一下子紧急很多新闻来不及上字幕，他就听着叭记者在讲，他根本不知道发生大地震。那一次给我一个很大的一个惊醒，所以我就拼命训练手语班。本来希望做到台北市的每一个基层单位都要有员工来调训手语，所以你现在在电视上看的几位都是我当年跟他们很熟的手语班的成员。那么在重大政策，你看各国都是有手语人员。那这次洪都拉斯他们也有搞了6集之后，发布一个声明，自有这个灭亡，下台鞠躬。为什么？因为一大堆绿粉1450去出征到他们往生，一个节目活生生就干掉了。他们也不过是日子难过，想沾一点光，事实上他们是沾点光。我看那个内容，为了这个事情把6集都拿来看。我跟你讲，说真的没那么严重。他们每一集前面就会讲陈时中那一段，然后讲他是谁，然后还会每一期都会全体站起来鞠躬，感谢医疗人员，感谢
不裁员、不吃钱的这些企业家，感谢医疗人员的家属，每一集都感谢。严格讲，光那个就用他总共说4-5分钟，就用到了快1分钟。然后呢，中间再穿插一下他们介绍他们的未来的各种广告啊什么倒垃圾啊他们未来的一个剧目，真正有关的内容其实不太多。而且说真的，相对于以前从全民乱讲，因为早年我自己在全民开讲的节目里面，我也是算是上面的场上，就开始模仿秀出来啊，我好像也是被模仿者之一，虽然不是很多。当时很多人都一开始有些人还觉得没有被模仿是好像有点丢脸，而且民进党一开始当时是阿扁执政哦，一开始哇好像很紧张，可是后来苏贞昌很厉害啊，他就接招，因为有一个郭子乾也弄了一个秃头，穷，他就把这个资产接收过来，这个地方就是苏贞昌厉害的地方，他就主动把郭子乾找来，把这个模仿秀的艺人跟政治人物的真人同时摆在一起，我记得印象是苏贞昌开始的，所以现在很多啊，像馆长这种都是末流才跟着学的，现在这些连总统都要去跟馆长在一起，这是当时始作俑者就是苏贞昌。他有说打吗？灭吗？关吗？施压吗？他这个追招很漂亮，而且他还因此受益。他本来政治生命我所知道当时已经受到很大挫折了，因为这样开始咸鱼翻身。后来多少的政治人物都是这样模仿苏贞昌，结果他们现在打这些模仿秀的艺人，这个中央疫情，他们这个疫啊，流行疫情，艺就是艺术的艺，这指挥中心做了6集就关掉了。听友为什么讲的这么激动？你千万不要觉得这个是小事啊！你千万觉得不要觉得是小事。你说张安乐这有点政治好了，韩国瑜这个有点政治，各种各样的东西，老百姓这么苦闷，而且这艺人无伤，连这样一个领域这样的范围都不被接受，而且各种各样的绿粉就去出征，这个滥权扩权到了极点。而我们的国家在这地方，陈时中也是在耍两手，进段广告再回来批评。生命就该浪费在美好的事物上，享用美食，欣赏美景，听听世界各地有趣故事，用心享受生命中流动的飨宴。我是欢欢何庭欢，4月6号开始，周一到周五11点07分，我在中广新闻网生活有够欢 YouTube 中广新闻网频道同步直播，邀您一起让人生得意须尽欢。病毒拉开了我们的距离，但困境让你我的心更靠近。中广新闻网关心您。新闻网改版喽，重新出发。谢叶荣7点钟35分钟早报新闻，李雅媛12点午餐新闻，黄丽凤18点新闻院，还有10分钟早报新闻早点名理财 APP， 手机、桌机、收音机锁定中广新闻网，新闻快又广。中广论坛。原来周大毛是台湾人，我搞错了啊，抱歉。好，因为时间剩一点了，我就讲。有人也希望我讲什么徐若瑄啊，抱歉啊，我还没看到徐若瑄什么事情。那两岸的东西我当然持续会讲，可是我还是会把政府一系列的作为，从里长对里长的网络的霸凌，那大家我现在提醒一下。韩国瑜现在当然已经是没落了，过气了，人人喊打，面临罢免，很可能6月6号就把他罢下来。可是大家不要忘记他如日中天的时候，他跟韩粉的关系。这些韩粉现在回头看，我当时就批评，谁敢骂我就批啊，又怎么样呢？造神造的过度了，而且他们互相攀比，这些韩粉啊，特别是里面就攀着韩国瑜。平常我从某种角度讲，这些也是很辛苦的，被压抑的一群，很希望扬眉吐气，这一点我是肯定的。可是你扬眉吐气，你结合的是什么样一个政治力量？你变成粉就不对了。
什么啊，什么阿扁呀啦，小马哥啦，我天天骂什么小英，你看我都不太愿意讲这种，我都称他们正名。那什么粉，那跟着这本身政治人物跟他的选民之间权力的关系就颠倒了。可是政治人物就享受，你看看韩国瑜当时多享受，你会不会跟黄光芹那个事件，他的韩粉去出征的时候，他还是表面上好像在讲，事实上他某种程度是并不太禁止的，因为这些都是他的利器，都是他的武器。今天我们国家在防疫的时候，当然是希望能够做到滴水不漏啊。除了动用国家机器是才华啦什么这些资料，如果民间有一批啊到处能够去弄，多好，某种程度我也不反对。人民是应该自律，然后应该互律，但是这个互律是要有一个共同的关系，而不是大家像原子似的，你跟我互相不认识，然后就像在网络上说打就打，然后忽然间一涌而起，然后一哄而散，完全不必负责的。可如果是大家是个社区，是个邻里，大家互相认识，你就不可以随便乱弄啊！大家早晚要见面的。这种情况之下，一定程度的有经过公共议事、公共讨论或者公共监督的这种群众监督，我是赞成的。要不然你什么东西都靠国家，然后老百姓这么贪婪的无能，民间没有力量，这我是反对的。可是如果我刚刚讲，你老百姓想要起来了，希望能够展现自己，不管你是欲望也好，他这个欲望要有权利的欲望不是错，可这个能力这个欲望有没有相称，然后有没有知道该怎么运作？如果没有，他就变成一群暴民，在网络上那更是霸凌。我是最痛恨这一群人，而且大多数都是匿名，不太敢负责的。我不是说你不可以用假名，可以找得到你，而且你言行负责，我都觉得蛮好的。所以你想想看，韩国瑜跟韩粉之间是什么关系？2年不到，回头一看，那今天陈时中面对这么多，而且刚刚有人问说，那个到底是什么原因？那些批评中央流行疫情中心洪都拉斯他们这个的，就是政治正确的问题嘛。而且他用的理由很多都很可笑，比如说讲说，你们为什么要弄陈时中呢？有这么多蓝的立委啊，比如说什么陈玉珍啊，比如说谁呀，谁呀？说真的，我一看我还不知道是谁的，还有一个叫什么林真宇，听说是什么台北市政府什么前犯，讲了一堆人为什么不去弄韩国瑜啊？为什么不弄中国大陆对岸的那个发言人耿爽啊？甚至为什么不弄陈俊明？你为什么不弄这个？不弄这个？不弄这个？我真不知道这个民间版的中央流行疫情中心为什么一定要去弄那个？为什么？那他们的逻辑说，你只弄陈时中不弄别人，你就是有问题。这是什么逻辑？我讲不客气一点，洪都拉斯他们不过就是要图一点空间，博一点知名度，为后面的票房争取一点空间。那他找的对象是谁？我也稍微研究一下，说早期后来模仿秀很旺王伟忠那个时代一路全民乱讲叭到全民大闷锅。大陆朋友如果不太知道，我就很快讲过，他找的那些人物是要一定程度跟人民有距离感，所以你有距离感，拿他来哭手，拿他来玩才好玩嘛。天天就在你周遭，那有什么好玩呢？台湾这几年这政治神话开始崩解，政治人物天天已经跟人家弄在一起，已经没有什么神秘感，没什么距离感了，不好弄。你刚才讲到什么陈玉珍金门那个立委，老百姓1天新闻2天新闻，不是什么梗嘛。而且争论节目天天在讲，可是陈时中经过这几个月的造神，已经合乎那个距离感了。第二个，他那个画面，他的那个可亲度，他的民调支持度之高啊。这种情况之下，这几个人也知道打不得，你只要看他们节目开始小心翼翼的呵护着陈时中，还不少是捧他，他们也知道这个有点马蜂窝，可是又不想说这个都不出声，已经非常客气了。相对以前的全民大闷锅那些有的没了，政治人物被弄得多难看。我还看到这个美国有人传给我资讯，有一个人就是模仿那个跟陈时中一样位置的川普旁边那个福奇，也在那边弄啊。这种模仿秀是从国外的到处都是。以前有，为什么这一次弄到陈时中就说不行？用的理由说为什么你不搞耿爽？我已经跟你讲，搞耿爽大家搞不好不知道他是谁了。搞那个什么什么什么真的说谁晓得他是谁？他们就用这个理由，你为什么不做？为什么不弄？为什么这样？因为我跟你讲，陈时中有收视率可以抓眼球而且好玩
而且他也是，而且那个节目你看，这个6集前面他说，哎呀，纯粹是好玩，博君一笑啊，大家不要太认真。他们是战战兢兢啊，图一口饭吃，果不没有料到几集之后一阵围攻，这些1450是什么玩意儿？我公开骂这混蛋，该死的家伙，凭什么可以这样搞啊？嚣张到这种地步，我认为这是对台湾一个很糟糕的事情。陈时中变成神，因为他们这个怕整个民进党现在就靠这个神话在活，如果被动摇，他根本还不到动摇，真正动摇是你们的防疫破口。磐石舰那个事啊，我还没有时间讲磐石舰呢。磐石舰有没有隐瞒？有没有不透明？如果按照这个逻辑，磐石舰如果因为这样造成人民的损失，很多商家本来因为零确诊啊，生意要好起来了，忽然间零确诊破功了，然后的就这个几百个官兵到处走，很多商家都关起来，要不要求取赔偿？如果按照律的逻辑，特别是这个范世平，哎呦，这个反人类罪哦啊，那不是要求偿？大家是来个求偿，向国家求偿，来个，不要讲1兆了，来个几百万来个几亿，大家商家都受损啊！你为什么不去讲这个？你去弄洪都拉斯这样一个老百姓苦闷的要死，而且严格讲，这个我觉得他们有一些财力窘困啊，勉强凑合，都没有以前那些这个模仿秀来的紧凑，内容来的丰富。在这种情况之下，又小心翼翼，又非常客气，而且有时候还捧，还被打，还被迫要关。民进党的政客们如何看待这个？陈时中你如何看待这个？这才是重点。所以我是觉得说，不要轻忽，不要小看的这件事情。这件事情非常非常非常严重。民间苦守监督政府本来就是天经地义啊，谁是神，谁是不可以弄的？那你今天又不是，何况你们这是商业机制嘛？我不否认这下面，你当然要政治解析也可以啊，这些先不讲。那我刚刚跟前面的结合在一起，艺人稍微这个模仿秀被打，反过来政府我们的海巡署竟然拿着小猪罗志祥拿来这个酸他，拿来这样搞，颠倒过来，那不是更严重吗？民间弄你哭诉你，本来就是哈哈一笑，又不是太严重，比起政客之间、政党之间斗争已经轻松多了，还被镇压，这已经不得了了。结果你政府倒过来，你应该是限缩权力的，还拿罗志祥这个事情拿来为你争论。你可以讲说，哎呀，不要太计较嘛，公关，对，有些东西是要计较的。有关人民的这样的私生活，你政府有什么东西不可以用？你可以用这个吗？这个是逾越权限，听友，这是不得了的事情。民进党的执政这几年糟糕透顶，原来的价值理念全部崩毁，所以你绝对不要小看。所以当他们去对那些酒客，特别是对那些酒女下手的时候，我就不以为然。你不要因为他也是讨生活嘛，就算他是个建业，当他受损，有一天就是你受损，你凭什么我们可以不维护他们？我们凭什么可以纵容政府可以这样子干？所以今天他们这样处理，罗志祥私生活怎么样我不知道，我也管不着啊！而且群众他们这个粉丝之间自相就会弄来弄去，他也会付出代价。听说他节目就被腰斩，录影也不见，大陆根本不敢用他，他会承受他的损失。可是你国家公权力凭什么伸进去？洪都拉斯他们这个中央流行疫情中心这个一个模仿持有节目，凭什么镇压？当这些粉丝这些绿粉这样搞的时候，权力之旦用到。绿色执政，绿色专制，不得了了，该停了。以上评论不代表本台立场，节目内容欢迎回到中广新闻网 YouTube 频道收听收看。